里运动的频率？1周1次，我1周3次。那你们都来做什么？重训。我大部分都是拉筋啊、重训之类的。那在这里运动对你们有什么帮助很大，就是身体的核心啊改善很多啊。对，因为身体支撑不了，现在比较能支撑了。对啊，我觉得力气有变多，然后身体变得比较舒服，晚上就比较好入眠这样。我主要是物理治疗师，然后在这边的话，会主要是评估我们身心障碍者的身体状况，然后去帮他们设计他们可以的体适能运动，希望他们是借由他们的体能去增进他们的生活功能。那我们最终的目标还是希望他可以回到社区，所以经过我们这里训练之后，如果运动安全这些常识都有理解了，那也可以自己操作这些器材，那我们还是希望他能够回到社区离家近的可以运动的场所去做运动。我们美善社会福利基金会，我们觉得很幸福，在这里台南市体适能中心可以给我们有各种不同的障碍的朋友服务，除了给他们一个更健康的身体之外，也是给他们一个更快乐的心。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大家都知道运动有益身心健康，但是多数的运动中心设备都无法让身心障碍朋友便利使用。因此，台南市政府社会局设置身心障碍体适能中心，这是全国第一座专属身心障碍者使用的健身中心。多年来，帮助许多朋友在这里享受运动的乐趣。现在，我们来听听社会局长怎么说吧。最主要身心障碍者呢，我们希望说能够有第一个有社会参与，第二个能够让他们在这边呢，共同的透过我们的专业的老师的指导呢，能够得到一个体适能的一个效果。事实上，我们身心障碍都知道，运动的这种机会很少平常都在家里面，他们最专长可能就是在家里面打电脑。那相对的，你如果有个场地的话，又有专业指导的话，对这个身体不会受到运动伤害的情况之下，达到它的这种健身的效果，这是我们要期待要去推动的部分。那这个也是全国第一座首创的一个这个身心障碍的体适能的一个运动场所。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另外，收看嘅欢迎收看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为伫眼眶的水资源回收中心总经费33亿，伫眼镜数甲时间单位赶工，目前已经开始运转，每一天会当生产2500吨的再生水，到5月底竟是当达到8000吨。除了所界欠水的危机，嘛是全国第一座提供高科技厂商制停的再生水厂。眼眶水资源回收中心除了将污水再处理，提供民众伫生活用水以外，透过这款 RO 过滤的制停，清气的程度竟会当提供台积电等高科技厂商的用水。虽然比自来水贵免2-3倍，不过伫现在欠水的危机相当珍贵。5月底每一天会当供应8000吨。内政部长徐国勇上午伫市长黄伟霆陪同，嘛来到眼眶的水厂，见证第一阶段开始出水的执行成果。部长强调，超前部署得希望无欠水，净化污水成好水。没有下雨，所以这是很严酷的一个干旱但是在这么严酷的干旱，如果大家再去回顾台湾以前碰到这样子连续5个月不下雨的状况是怎么一回事？那早就限水了，可是我们现在还没有达到红灯的这个阶段，所以就表示说我们的前瞻基础建设的水环境的等等这一些有很大的功能。这个我们也不可否认，我们连续3年没有台风进来，可是我们连续3年没有台风进来，我们减少了很多的损害，但是也因此而在水情方面就产生了比较紧张。但是这个紧张，我们现在因为这样子，大家日常生活事实上也没有受到很大的这些冲击，
原因就是因为我们超前部署的这些前瞻基础建设的水环境的建设。第三市水利局长嘉英建署的干部当中，嘛了解全国类似的水资源回收中心已经有68座，其中有位提供了已经控为例，到年底将增加到每一天4.1万吨，所以呼吁民众甲厂商会当多多利用。所以知道再生水比较贵，知道再生水要用再的，所以说大家都想说怕麻烦，所以还是使用自来水。所以因此台南市我们还是要请我们的相关的机构到一些工地、建筑工地或者是产业企业界直接跟他们宣导使用。我们希望说这个时候有再生水可用，大家要赶快来用。目前为止，台南市每天的再生水的供应量有大概8000吨，然后这个使用到2000多吨左右。当然，再生水就是来自加护加工的污水，所以伫中央甲地方合作，嘛将持续推动污水下水道建设，将水资源循环再生。台南新闻管及何乔芳采访报道。另外，台南第一座伫树谷园区的大型移动式净水设备，4月1号正式供水以后，每一天嘛将提供将近500吨的再生水。地处市长日前嘛特别前往关心，再次呼吁全民努力，共同度过欠水危机。台南市水情目前已经成为黄灯景色，正入减量供水阶段。工业用水每天减量7%，非工业用水减少10%的供应量。为解决产业用水缺口，市府2月23向中央水利署提出伫树谷园区设置 RO 净水设备，经过会勘评估后，决定先设置一组大型移动式 RO 净水设备，就由污水净化再利用的方式，解决产业迫切用水需求。厂商有这个 RO 的水的使用，它就不需要再去接自来水，它不需要接自来水，这个水就节省下来提供给民生用水。那一来一往间，如果我们有10部机组，一天就可以这个节省使用至少5000吨的自来水。那为什么是至少呢？因为厂商自己也要负担一些责任，也就是说，他们要把制程中他们自己的水要能够节省使用。那有一些非制程用的水的话，譬如说它清洁厂内的道路的话，可以用我们一般的再生水，那样子的话，那也就不用再用自来水。因此一来一往的话，我们希望说，如果有10组的这个 RO 系统进来，一天可以省超过6000吨以上的水，那这个是我们努力的目标。这组净水设备是利用超微过滤机以及 RO 逆渗透净水机，将污水净化，每天会当处理800吨的污水，并产出大约430吨的再生水，提供给园区产业申请使用。后续水利署会看储水的情形，评估敢有需要国家设一组 RO 净水设备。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为营造友善的旅游环境，台南市让外国观客会知影要安怎点咱在地美食。市府观光旅局对中英文双语的菜单翻译开始，现在已经推广到多个语言，相当的用心。6号下晡，侪店家拢出面见证实施的成果。这摆配合外国语言菜单改造的50间店家，市府做一摆定系因免费翻译成日本、韩国、泰国甲越南这4种语言的成果。其中安平商圈所配合的店家嘛认为，新菜单一推出以后，明显增加人客。因为英文我们可以听关键字我们还稍微都讲什么，可是泰语跟粤语的话完全都听不懂。那幸好透过这个计划，我们就是可以把照片、商品还有那个泰语、粤语结合在商品上面，大家用纸的我们就可以做生意，我觉得非常的方便，对我们店家非常大的帮助。我们现在的话基本就是那个日语、还有英语跟那个韩语三种。那基本上，当然，我有些店家他会比较顾虑，就说，我不会讲，那怎么办？可是我没有那种天分。那其实这方面都不用担心，因为市政府他们有提供那个他们有一种叫做服务电话专线。为了互翻译更打进台南小姐等美食的原本内容，互外国人客明白，其实参照中药材配方，就互外国老师相当头痛。包括曾经担任日文翻译的观光旅游局长嘛，坦承有难度，除了直接翻译，嘛当搭配图案说明。
我反正立院的时候啊，是有些中药都没有立院，所以直接放下去那个中文的字一样的字幕，然后直接念立院这样子。先让这些民众这些外籍的旅客来到台湾，他可以记得这些菜肴的名字，那同时再辅以照片来做一个搭配。那有的呢，甚至我们还会多做一些那个辅助的说明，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处理。台南市为了营造友善的旅游环境，让外国观光客来台南方便享受，避免因为语言失去胜利。市府表示，菜单翻译加轻车稳健的培训已经成功踏出第一步。那我们总共有50家的店家来加入这一个行列哈。那当然，除了我们的菜单优化之外，我们现在除了中英嘛哈，那加上了日韩泰越，也是主要属于在台南里面非常大宗的观光客哈的主要的来源，让我们的这个菜单能够更为普及化。那国外的旅客到了台南之后，会非常清楚台南著名的小吃要到哪里去，哈，或者是我们要怎么去点菜。那这个部分呢，可以增加我们那个台南在观光的这个深度跟广度。目前防疫阶段，外国观光客受到限制，不过徛伫超前部署的立场，台南已经全便便，一旦开放，都会当应付。台南新闻顾问及何乔邦采访报道。因为疫情加经济的关系，这继续好生活愈来愈艰苦。前立委董品娥服务处因为接到不少民众的求助，所以联合善心企业共同发送物资，希望借此鼓舞更较侪人来发挥爱心。关市合并曾经担任大台南第1、2届议员的前立委唐品娥，虽然第3届无连任，不过为伫北区和威路的服务处，却仍然持续为民来服务。今年来，因为疫情加经济的关系，不少的中低收入户加新疆人士因为艰苦过，因此向服务处来求助。目前担任立法院顾问的唐品娥，联合一寡善心企业，伫清明过后来发送爱心物资，希望借此会用来抛砖引玉。有一个73岁的长辈来拜托我找头路，伊讲吼，伊生活无法度过所以我若靠公务局局长，我讲咱公园内面敢有迄个扫树迄个这个工课吼，互人这艰苦人，这中低收入户，安尼靠饭通食，靠头路通食，靠头路通食，靠钱通赚所以我家己本身是一级平民出身嘛，所以我会当体会到吃了这一顿没有下一顿迄种的惶恐迄种的惊吓，唔知影讲后一顿伫底搭所以我会当体会因的心情所以我怎发起这个来帮助这中低收入户米甲导游有人赞助有的我家己出一罐安尼用这一组一包米甲一罐导游甲一罐沙拉油希望帮助咱这中低收入户，咱这乡亲咱这民众互因至少有一嘴饭通食。这一包一包的爱心物资，为民间企业关注的白米加沙拉油，另外唐品娥阁自费购买下营的特产乌豆饮油，因为本身嘛是出身贫寒的家庭，因此会用来帮助有需要的民众，也感觉非常的欢喜，欢迎各界共同来响应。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先歇阮一下，马上转来新闻现场。台南立教充足，用旁日的关庙面经备受消费者欢迎。其中位伫桂林将近30档做面工厂，都按照传统的古法来做，经打造低温干燥房，让做面无分好歹天，有稳定的产量。所以嘛，得到一拌面品牌上门来洽谈合作。台南关庙面不但口感特别 Q 弹，而且佫耐煮，伫国内外拢十分有销量。
离关庙面特别 Q 弹的原因之一，就是因为面体受到日拍的原因所造成。有着将近30档制面经验的长安制面厂，因所出产的关庙面，因为品质稳定，而且特别采用传统日拍以及低温打扫，会当不分好天雨天，都当持续生产。因为我们已经将近30年的经验了哦，所以说我们因应下雨天的状况，我们特别设计这一种类似干燥式的一个室内工作室哦。那主要是低温把它烘干哦，那这样子就不受到外面下雨的影响。它这样口感会不会有点差别？不会，因为我们现在的是比较属于低温烘干哦，不像一般有的是高温烘干，低温烘干那个面粉会比较慢熟。经过传统日拍以及低温打扫2道制面工法，所制作出来关庙面口感更加好食，所以就连知名拌面业者阿中拌面等真侪拌面品牌，也特别上门洽谈客座合约，敢若是1个月就有60-70笼的产能，互制面厂的员工骹手停袂落来，也互陈兴隆的面厂一直拢生意兴隆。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对屏东起价利用能源，这几天来到台南发展，除了扩大服务，嘛导入偏乡的教育资源，针对无同学校做个别化协作。其中伫7个国小，就以奖学金来鼓励学生。对此，市长伫介绍校庆嘛特别颁发感谢状。现在积极伫台南发展太阳能产业的利阳能源，除了伫产业界表现优秀以外，也积极投入公益活动，持续赞助偏乡的教育。同时也针对无共学校的需求来提供客制化的协助。7个国小就是其中受惠的单位。利阳能源长期提供奖学金予学校，为了向利阳能源表达感谢，7个国小也伫2号上午的百年校庆，由着市长委托颁发感谢状，感谢企业支持偏乡的教育。利阳能源自108年上半年起，陆续捐赠了大概160余万的奖助学金。那目前已经有大概300多位的学子受惠。那利阳期望未来可以持续的在七股地区这边耕耘。那因为利阳能源一直秉持着在地化的耕耘，那我们希望在七股地区，可以深入积极的跟里民互动，那来做更多良好的一个沟通。那期望可以一起迈向一个绿能愿景。这样。现在政府也积极发展绿能产业，台电也伫7个启用了规模上大的太阳能供电场。如果民众家中有现地的空地，嘛会使向利阳能源来联络，或者是到因安南区的服务处，就有专人来为你服务。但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市府为了纪念台南历史上重要的人物，规划历史名人纪念作业，持续者的老人明年老厝来设立纪念牌。6号上午，市长来到三象区为化石爷爷陈春木的老厝挂牌，感谢伊为化石收集所付出的贡献。这间看起来非常普通的厝，其实是三乡甲指定地区的历史高人陈春木先生的旧厝。陈春木先生也被叫做化石阿公。伊上知名的事业，就是伫菜寮溪发现了台湾本土的化石，并持续收集，提供予学术单位来做研究。伫日本时代的台湾化石界有真重要的地位。这个化石也为现在的指定化石园区拍下重要的基础。为了感谢伊的贡献，市长王伟特6号也特别出席，为伊的旧厝挂上历史高人的纪念牌。今天是这个对于我们化石研究非常这个能够。让许多市民开台南市民先河的一个化的陈春木爷爷。其实台南讲我们在山区来找化石，这见证了沧海桑田，见证了这个在早些年的时候，在很多年以前，原来这里边是一片海洋。所以呢，我们觉得能够做开风气之先河，能够最早发现的陈春木先生，我想。无人出其右，所以呢，我们今天非常高兴能够来陈春木先生的故居，来到我们山上的一个地方，这个淳朴的农村，来替这个陈春木先生的故居能够挂上这个名人故居的牌，也希望大家我们的子孙，我们的这个后代能够永远记得陈春木先生他对台南的贡献，以及对化石研究的贡献。
记者会中，除了侪位的议员贵宾，陈春木先生的家属也亲自出席，并向市府表达因的感谢。在他的这个无形中的努力收集了很多的这一种化石很珍贵的化石我阿公的这个化石不是说都存在我们家，他都贡献给我们社会给我们的学士单位来研究，而且我们阿公也那个收集了很多这个平埔族文化的跟那个18年事件的一些记事所以他一生贡献在这个文化上我们可以追求，我们大家都知道这个历史的存在所以很感谢这个主办单位那台南市政府文化局给我们这个光荣，我们全家族都非常高兴，也非常感谢各位。因为有陈春木先生伫化石领域持续的贡献，才会使成就现在的指定化石园区。为了感谢伊的付出，指定化石园区也特别规划一个陈春木先生的专区。喜爱化石的民众除了走访指定化石园区以外，慢慢袂记陈春木先生的贡献。但新闻国报以采访报道。接下关心详细天气变化。现在是乌阴有时多云的天气，温度21度到26度，未冷雨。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7级。感谢收看4月6号的中嘉台南第一新闻，咱再会。